一到春天，最爱的就韭菜窝窝，蘸着蒜汁，比肉都好吃。锅里水开，把清洗干净的菠菜焯一下水，去除里面的草酸。1分钟左右，焯好水的菠菜捞出来，刮一下凉水，然后用手挤干里面的水分，放到菜板上，把它切碎，再剁几刀，碎一点口感更好。放到大盆里，加一勺食盐，加一点小苏打，蒸出来的窝窝颜色更翠绿。再少量多次的加入面粉，中间不用加水。饺子这样，菠菜都沾上面粉，下手把它揉成面团，揪一小块放到手里，团成圆形，大拇指在中间搓成窝。